真的是太酷了！哎，葡萄姐姐，迷你音效怎么变了？你不知道，这是迷你新出的恐龙版本音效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好听？哦。其实我还是觉得最初版本的音效好听，现在的这个吧，哼哼。放屁！我觉得新版本的音效好听。葡萄姐姐，老版本的音效好听。新版本。老版本。好，既然你不服，那我们比个赛吧。等会儿我们各自展示下新版本的音效，然后让小伙伴来评判，谁支持的人数多，谁就获胜，怎样？行，我才不怕你呢。刚刚已经展示了新东西的声音，接下来让你听听更新之后击碎东西的声音，都是不同效果，音调也是高低不同。再让你听听炸弹爆炸的声音，声音是不是更加贴近现实了？而且质感也提升了很多，深水区和浅水区发出的声音也是不一样。还有吃东西时候的音效，特意增加了个打嗝、小奶瓶，这是以前能比的吗？小伙伴们，这是葡萄的扣一。哼，最初的版本放置方块，虽然没有那么多音效，声音有的也是一样，但是它的声音缓和，给人一种舒适的感觉，而且音效也是多种多样，只是没那么明显，特别是搭房子的时候，绝对没有你那么吵。炸弹点燃时还有预警。我还是觉得它更符合现实。吃东西虽然没有饱嗝，但是听起来明显更舒服，更有食欲，不是吗？小伙伴们，支持奶瓶的扣二。新版本的机械也机械了改良，不同机械喷射子弹的速度、音效各不相同，而且狙击枪的压枪更加炫酷，这音效玩枪战直接起飞。野人、铁萌宝、野人猎手，他们出场的音效都快赶上原生态的野人说话啦。迷你最初的老版本，那个时候还没有枪械，所以没有可比性。但是不得不承认，身为一个男孩子，的确抵挡不住更新以后枪械音效的吸引。但是老版本的野人、野萌宝、野人猎手，虽然和新版本的音效区别不大，但是他们出场的音效更轻缓，特别是在夜晚的时候会更有感觉。新版本还有天空颜色选择。这天空好看，还有各种滤镜。咦，你这不是拍恐怖片吧？就问你炫不炫酷吧？还有迷雾。最初的版本也有迷雾，而且释放出来更有森林的氛围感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新版本的音效和老版本的音效哪个更好听呢？新版本的光影你们喜欢吗？快在评论区告诉奶瓶吧。